斯洛伐克安检乌龙，害乘客带炸药搭飞机。住在爱尔兰都柏林这座公寓的一名斯洛伐克籍水电工真够倒霉。上周六，他从斯洛伐克返回爱尔兰时，机场为进行安检演习，竟将8件违禁品放入不知情旅客行李内，以测试安检人员警觉。其中7件被检查出来，他的行李被放入炸药，竟然顺利通过机场警犬嗅觉与安检。他带着可制造2枚手榴弹的炸药上飞机，飞抵爱尔兰，顺利入境。回家后仍不知道自己的行李被加料。3天后，爱尔兰警察才获报冲入他家，搜出行李中的炸药，将他逮捕。他被盘问3个小时，直到斯洛伐克向爱尔兰坦承乌龙才获释。虽然事后斯洛伐克内政部长出面道歉，但爱尔兰并不领情，司法部长严令彻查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